方式。那拜科技所赐，有所谓的口服胶囊高科技的诞生。今天你要做到口服效果跟注射一样，容不容易？不容易。非常不容易哦。否则为什么很多人愿意花个几十万、上百万去注射？因为快速有效。但是因为我们这4个关键技术，我们可以做到口服效果跟注射一样，但是更安全、更方便。第一个技术叫做冻干保存技术，我们是萃取的是胎盘的活细胞，然后在零下60度把它冻干起来，它可以维持3到4年的生物活性。那什么叫生物活性？打个比方，好，就像厨房的红豆、绿豆，看起来是死的，对不对？你把它泡在水里，它会发芽，它是有生命的，所以它储存原理就像储存脐带血、储存精子银行一样，只不过不用储存到20年，我们只要维持3到4年的生物活性就好。所以前提是我们这东西是活的细胞，不是死的细胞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技术。那第二个技术呢，叫做氮气活胶囊技术。你今天要口服，是不是要把活细胞放在胶囊？但是一般的胶囊里面会有氧气，活的细胞遇到氧气就会氧化，会滋生细菌。所以我们把氧气抽出来，注入一个非常重要的气体，叫做氮气。什么是氮气呢？空气当中70%是氮气。有氮气，活细胞不会氧化，不会腐烂，而且维持非常稳定的状态。这是第二技术。第三个技术叫长溶包衣技术。不管是健康食品或是药，都是定剂或胶囊为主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吃下去之后都要经过胃这一关，因为我们的高胃酸呢就会破坏掉80%以上，真正吸收大概只有15%，不到20%，很多都浪费掉。所以我们的胶囊有个特别涂层，它可以保护胶囊过胃。它不会被高胃酸破坏，然后呢，在小肠碱性的环境才分解，所以等于由小肠直接吸收，它吸收效果呢是一般胶囊的3倍到4倍。那这个技术呢叫做乳化分解技术，它会小分子化、乳化、耐氧化，而且通过胆道的乳睾管微粒直接吸收。那这样技术呢，有人形容就跟注射一样。好，那另外呢，科学家也说乳化分解技术非常重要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发现很多上了年纪的朋友，他也在吃一些不错的营养品，可是为什么效果不显著呢？他们发现关键在于细胞本身。因为很多上了年纪的朋友，他们细胞本身已经老化了，闭锁了，甚至肠纳垢，很多毒素，你给他再好营养品，他都无法吸收。重点是细胞本身无法吸收，但是今天通过乳化分解技术呢，可以有效率的来吸收。所以，因为我们这4个关键技术确保口服效果跟注射一样，但是更安全、更方便。